黑牙强以后挣的钱给谁？阿姨，给阿姨啊？啊？你这几个小朋友一进去，拜拜。爸爸拜拜。嗯，那但是的，爸爸。一起拌拌啊！啊，好，你得拿个凳子过来呀。拿个凳子踩着，你不拿凳子能行吗？来了。啊，来了，好。我鸡蛋。鸡蛋。鸡蛋拌拌好。妈，我的是。哎呀，又咳嗽了呢。哎呀，今天又有点咳嗽了呢。别撒了啊！鸡蛋。嗷了。气肉啊，你叫绿色、黄色，那。但是又了也得。要记得吃。加点香油。加油啊！加点香油可香了啊！香香香呢，香不香？香啊！香，加加油！香油，哎，对不对？我现在给妈妈来，好，我炒炒。你离锅远点哈，锅热哈。谢谢妈妈。好，谢谢黑牙酱。小鸡蛋。小鸡蛋呢？尝尝呀。好，好，等会儿啊，找个筷子。哇！好香。来啦！来啦，黑牙酱自己来啦！来啦，自己拖凳子哈，来啦，来啦。你的好了。好了，吃吧。没有。好，尝尝。哎呀，呀，站着。尝尝，来尝尝，妈妈给炒炒鸡。一起站着。一起尝尝好。哎呀，快吃吧，大口吃，上幼儿园。好，这行，去，热不热？不热。好吃吧。我在。好吃，快吃，好吃点上油。还尝尝。我还尝尝，让妈妈也尝尝，好，妈妈也尝尝。吃吧。夹下。好吃。夹，夫。你吃。哦，你给你呢？好，你给你呢，饭团儿，哦，你给你。妈，一起你上西到啊的一起啊的九。一起啊的九。今天有点咳嗽，给他拿点药去幼儿园，但是就是你必须得写这个药品的依赖书，就是告诉你老师。哎，好，行了，喝点水，赶快吃鸡蛋啊。妈，瑶呢？你快吃吧。妈，瑶呢？什么东西啊？妈，瑶呢？瑶呢？痒痒了？哪痒痒？大，这痒挠。是的肚子。哎呀，快点吃吧。哎呀，都等呢。哎呀，好，走上幼儿园了。拿出去，好。哎呀，这孩子怎么又掉进去了呢？哎呀，妈妈，这个花要开这么多呀！你看妈妈这个叫什么蟹爪兰，长这么多花骨朵。哎呀妈，你说一天到晚我忙活了，我都好几天没看见。哎呀，长这么多花骨朵呀，真棒！你说在外边这么恶劣的环境哈，你看看这花骨朵哈，要开花了，现在讲。哎，李现在讲到啦。拜拜，哎呀，真好，真有礼貌哈，跟妈拜拜哈，哎。
对，跟小姐姐一样。你看小姐姐自己背着书包上幼儿园呢。不用妈妈送啊，妈妈得给你送到门口啊。哎呀，都好，和姐姐一起进去哈，给开开门。哎呀，小姐姐真棒，自己开开门了呢，小姐姐。哎呀，小姐姐呢，2个小姐姐跟你一起。妈妈不用进来呀，你自己进去就行了。哎呀，好，谢谢你，真棒。那你这几个小朋友自己进去哈，拜拜。看见我闺女没有？又有进步了吧？是不是啊？你都下车之后都不用我抱着了啊！门开开了之后，推了我2把呀。那意思你不用跟着我进来，你就走就行了。哎呀，刚下播，刚才有点开车就感觉脑子都放空了。现在是刚才直播还在直播里边叭叭叭叭叭讲的那个激动、那个兴奋、那个劲儿的。哎，突然之间你一停下来的话，你这个脑子好像。脑子停不下来，你这个脑子还是一直在运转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就脑子停不了，一停止这一块儿，这个强度要性命。嗨，李希娜讲谈东西呢？哇！哎呦，哎呦，可爱呀！虫子不要啊，妈，虫子不是假的。这个呢？这个，哇，爱死呢！哎呀，平时在家里边也做。对，小勺呢。好，回家玩吧，等着哈。好，坐上车吧。自己坐呢，自己再回家坐阿姨室哈。好，快上车。好，下来吧，我们下去看看阿姨都，看看那个阿姨，我们到这里了。这事儿整的，我们到了之后呢，好像他们留学生还没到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下午还弄了我急忙急火了。我朋友还给我发了个照片，告诉我就得那个房间怎么地。过来看看，人家还没到，一联系可能还等个1个小时之后才能到。哎，我的妈呀，这事儿这是整的。昨天我就白跑一趟，今天我又来早了。你说这是何等下火了？你说我上哪去领着我闺女去吃个饭？吃完饭山口咋整？还得吃，还得再做饭。坐了等了一会儿，寻思，本来是想带着我闺女去饭店吃个饭，但想想感觉饭店好像吃饭不实惠儿，还是回家做饭吃吧。先回来做饭，吃饱饭了之后，再去看看我那个朋友他嫂子吧，应该，晚上8点钟左右应该能到吧。你玩玩这个吧。妈妈，假了。这是假的，不用害怕。妈，假了，不要来。哎呀。不要，好，他害怕。哎呀，你这胆儿，看你胆儿大，你这还知道还有胆儿小。用芸豆土豆，这是牛筋的肉是什么？反正就是对牛筋那块那个肉哈。一小顿，快吃完饭，我们还得让你去上那个阿姨那地方看看，阿姨回没回来？哎妈。他爱吃土豆，芸豆不大吃啊，这芸豆也好吃。要不要？不是，这香，香。香啊，好，香就多吃点哈。还咋子？谢谢。我是欧西。土豆一些哈，我不用你给我夹，我自己能夹。等妈妈好。妈，欧西。咋啦？等我老了，等妈妈老了不能动弹的时候，你可给妈妈夹点菜吃，给妈妈喂点饭啊，别让妈妈饿死了，听不听见？等妈妈不能挣钱的时候没有饭吃，你可给妈妈点饭吃。要的。为什么不给妈妈饭吃啊？给不给妈妈饭吃？不给呀！哎呀妈呀，我上了，这完了，这还不到3岁，这都不给我饭吃了。黑亚强以后挣的钱给谁？给阿姨啊？给阿姨不给妈妈呀？不给呀？上了。又喝醉了哈。要的吃，要。妈，要的。要。哎，你快别弄了，别弄洒了。要。呦。张大嘴啊，大嘴一口。再来一口。
取一下喝不喝了？嗯，我都去把这个，哎，别多。爸爸啦，吃饱了没有？吃饱了？啊，好，吃饱了去洗手，去洗，洗完我再给你薯片。妈妈，今天来了。啊，买了，今天妈妈买了。谢谢妈妈。好，不用客气。哇，完了，妈妈一起尝尝。好，一起尝尝，吃吧。小车。嗯。呀，笑。哦，抱来了。抱回来了。我们大气弄多了一些，我们大气弄那上头过了一个呢。먹어요? 이만 가라. 답은 세다 먹고 뭐지 가. 그거 하지 매대. 동자찌는 원해서. 이유가 없이. 바이바이. 맛있다. 你还得穿个袜子吧？用不用穿袜子？不要。不穿袜子啊？不能啊？脚不凉啊？用不用穿袜子？脚不凉不穿呢？别做梦。拜拜。 바이바이. また明日。 让妈就讲拜拜。哎呀，还在钓鱼。好，走，行了，哎，弄湿了，走，上车，快点。就上不远哈，好上。那你上去吧，慢一点啊。好。不能爬太高了哈，咱就低一点儿，低一点儿。哎呀，这阿姨这个房子还可以上边还可以住一个人哈，2个人可以住，但是面积不大，也行。哎呦，这叔叔和姐姐在看着你呢，不许上了，太危险了哈，不能上。我们回来了，去溜一圈，把东西送给了那个我朋友他那个嫂子。哎，你这那里小窝挺好的，虽然空间小哈，但空调也有，空调也有，厨房也有，浴室也有。怕今天晚上自己再睡不着，先整上点吧。这个你给妈妈倒，好，谢谢你。鸡脚完了。啊，这是酒哈，好，妈少来点。好，小声。好，倒，好，先你别给我洒了哈。等会儿。对。好，对，好，谢谢。我吸。这是酒。我吸。辣，不好喝这个。要打票，要揪扭。你闻闻味儿。我要吃的，我吸。我吸好。真不好喝，发苦发酸，还辣。好像看着还是2019年。